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2年2月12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看一看乌克兰战场上也有什么变化。今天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第1084天，也是乌军进入库尔斯克的第190天。2月11日，俄军向库尔斯克州乌克兰突出部推进，该地区战斗持续不断，战斗持续在苏贾西北部波格勒布基和维克托洛夫卡附近，就是苏贾西部斯维德尔德利科沃附近，以及苏贾东南部切尔卡斯卡亚科诺佩尔卡和法纳谢耶夫卡附近进行。这俄罗斯的消息人士称，乌克兰军队向苏贾东南部进攻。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表示乌克兰进攻库尔斯克州，迫使俄军指挥部将军队从乌克兰南部抽调到库尔斯克州，阻止了俄军对扎波罗热市发动计划中的进攻。俄乌双方在库尔斯克州、在顿巴斯在扎波罗热、在赫尔松战线的变化都不大，战斗异常惨烈。在严寒的天气下，双方士兵互相发起一轮又一轮的进攻。随着战场上双方难舍难分，但是在外交上面，现在似乎俄乌的和平计划也是越来越清晰。外交战线一直是第二战场。泽连斯基说，现在重要的是不要被来自不同国家媒体的传言或信息所左右。泽连斯基表示，目前对他来说，重点是专注于乌克兰和美国团队的实际工作，以及双方在核心问题上共同愿景，如何阻止普京，以及如何为乌克兰和乌克兰人民提供安全保障。说至于特朗普和普京是否交谈了，泽连斯基说，我们拭目以待，看是谁如何交谈，以及是否真的如此。就是泽连斯基对特朗普和普京之间这个通话他也是不置可否。按照泽连斯基的说法，那么特朗普政府的重要官员，实际上就是那个俄乌特使凯洛格在本周慕尼黑安全会议召开前要访问乌克兰，也就是这个凯洛格先到乌克兰基辅访问，完了之后再去德国的慕尼黑召开安全会议，并且按照凯洛格的说法，他要在这个慕尼黑安全会议上公布俄乌的和平计划。那么凯洛格所谓的和平计划，根据美西方的媒体比如路透社，他今天报道，他说特朗普的停战计划，也就是俄罗斯归还乌东4个州，克里米亚地位模糊待定，乌克兰不加入北约，但是欧洲军队进入乌克兰边境，就是给乌克兰提供保护。那如果俄罗斯不同意，美国将加大制裁，并提供战斧导弹等重武器。这个咱们在前2天的节目已经分析过了。我觉得特朗普很有可能推出的和平计划，也就是特朗普这个错误都是拜登导致的。特朗普现在把所有的责任都推到他的老对头这个拜登身上，一切都是拜登惹的祸。我们现在回到2022年2月24号那个时候的状态，它的核心就是这个。泽连斯基也说了他在接受卫报采访时说乌克兰计划以对等交换的方式用库尔斯克州交换其部分领土。你看看泽连斯基对吧，拿库尔斯克州换其他的州，但是具体换哪个州，换什么领土，换多少，这个都要在意。这个泽连斯基还说了如果特朗普停止支持乌克兰，欧洲将无法独自填补这一空白。对乌克兰来说，最重要的是军事援助，而且它得以保留，对此我们深表感谢。如果美国不准备继续其人道主义使命，我们将自己找到摆脱这种局面的办法。慕尼黑安全会议结束以后，泽连斯基恐怕立即前往美国跟特朗普会面。特朗普的和平计划是回到2022年2月24号，其他的就搁置，维持现状。这个条件呢，对乌克兰来说呢，勉强也能接受。乌克兰打得稀巴烂，将由欧洲负责重建。乌克兰想加入北约，这个基本上堵死了，这个就是给俄罗斯一个借口。你不是说乌克兰加入北约，所以你要揍他吗？那现在乌克兰不加入北约了，但是乌克兰的安全谁来保障呢？由欧洲来保障。克里米亚继续由俄罗斯控制，回到3年前就是俄罗斯控制，先不提了，反正全世界也没哪个国家承认克里米亚是俄罗斯的。我昨天节目说了，这个现在球到了普京脚下，这个普京现在为难了，你乌东4个州你能吐出来吗？吐出来就违宪。所以这个特朗普说他跟普京已经通过电话，这个媒体也报道了说特朗普通话内容，普京相当于要求乌克兰无条件投降。首先第一个就是要全世界美西方乌克兰你得承认现实。什么叫现实乌东4个州已经并入俄罗斯了，你得接受这个现实。剩
一下子什么乌克兰不能加入北约，乌克兰什么去军事化，什么乌克兰要什么保留俄语，什么一大堆的，那不就是相当于要乌克兰投降吗？据说特朗普非常强硬，所以俄罗斯人跟特朗普的沟通中没有占着便宜，也就是没有得到特朗普的支持，所以说他对这个普京和特朗普的通话叫不置可否，既不承认也不否认。但是特别有意思的是，就在媒体大肆炒作特朗普跟普京的通话以及通话内容的时候，克里姆林宫致信特朗普，很隆重给特朗普写了一封信，这是佩斯科夫说的啊。他说乌克兰很大一部分地区想加入俄罗斯，并且已经成为俄罗斯，这是一个必须接受的事实。我理解到就是俄罗斯人最后向特朗普提出自己的条件，这是核心条件，不能动摇。核心条款，乌东4个州已经并入俄罗斯了，没有谈判的余地，就这意思。这个特朗普他在接受记者采访的时候，他说了一句话，因为特朗普这个人说话不靠谱，他说这个乌克兰很可能成为俄罗斯一部分，那意思就是乌克兰有可能要亡国。那对此，这个俄罗斯的新闻发言人佩斯科夫他发表评论，强调就顿涅茨克人民共和国和卢甘斯克人民共和国、赫尔松地区和扎波罗热地区地位举行的全民公投是事实。他指出，相关各地区居民参与投票的事实与特朗普的表态一致。这个特朗普是什么情况下说这种话的呢？这个是当地时间2月10号，这个福克斯新闻电视台采访这个特朗普啊，谈及俄乌冲突问题时，特朗普说，可能有一天乌克兰会成为俄罗斯或者不会，但是他想让乌克兰以等价物的形式归还美国数千亿美元，比如乌克兰价值5000亿美元的稀土。特朗普称他们，也就是乌克兰，基本上同意这样做，所以至少我们不会觉得自己很蠢，否则我们就太蠢了。这个特朗普是个商人，他认为美国援助乌克兰几千亿美金，而如果乌克兰被俄罗斯吞并了，那我这几千亿美金就打了水漂。特朗普认为这样很蠢，所以他要求乌克兰你给他几千亿的稀土，乌克兰也同意了。这个泽伦斯基说，如果特朗普撤回美国对乌克兰的援助，仅靠欧洲无法填补这一空白，他将向美国公司提供利润丰厚的乌克兰战后重建合同，以争取特朗普的支持。泽伦斯基什么意思呢？要稀土可以，那就是战后重建的时候，这个稀土由美国人来开采。言下之意，你得帮我把这战打赢呢。如果输了，你在哪儿弄稀土去呢？你跟普京谈去。昨天节目说啊，特朗普提出5000亿美元的稀土计划，某种程度上你要换位思考，那就是特朗普为介入俄乌冲突找了个合适的借口，他要保护美国的利啊。你这5000亿的稀土是美国的了，那你就得继续援助乌克兰。如果乌克兰输了，那这些东西怎么对付呢？很多矿产资源都已经被俄军占领。2月11号的消息，美国前总统拜登批准运载的武器仍在流入。美国总统特朗普在乌克兰和俄罗斯问题特使凯洛格向美国媒体证实了这一信息。当被问及美国是否继续向乌克兰运送武器时，凯洛格表示，接下来的24小时内不需要做任何改变。这些黄俄、头部黄俄都在那儿叫嚣，什么美国卢比奥一上台，立马停止对外面的援助，包括给乌克兰的武器。实际上，美国给乌克兰的武器1分钟都没停，该怎么援助还在怎么援助。所以我一直说，特朗普你不要听他说什么，你要看他做什么。他如果现在停了对乌克兰的援助，那他就是在帮普京。他现在就是嘴上在满嘴跑火车，一会儿压一压普京，一会儿压一压泽伦斯基，对吧？你要听他说什么，那我现在感觉到，无论是泽伦斯基还是特朗普，他们恐怕已经预感到和谈是没有指望的。现在他们怎么想着收场？什么叫收场？特朗普要给自己台阶下。刚开始说的是24小时停火，这个牛吹大了，现在又说半年停火，又说复活节停火，又说5月9号，对吧？这个什么俄罗斯的胜利日停火，实际上他也知道这做不到。那这个和谈失败的锅由谁来背呢？特朗普背肯定不合适，特朗普那是英明神武、光荣正确，他怎么能错呢？那泽伦斯基也不想背。你看泽伦斯基现在姿态多低，他立法不准跟俄罗斯谈判，人家都破格，说愿意跟俄罗斯谈，而且愿意领土交换，而且愿意拿资源跟美国换什么保护。那这个都是某种意义上，从这个正能量和小粉小红看来，这就是卖国条约啊，丧权辱国，和袁世凯签的21条没区别，他都这么认为。那泽伦斯基为什么这样？实际上就是泽伦斯基他不想承担和谈失败的这个责任，这个锅他不背，都由普京去背吧，对吧？是你普京坚持要乌东4个州，现在卡在那儿了，咽又咽不下去，吐又吐不出来。这个关
关于特朗普他的俄乌的和平计划，这个俄罗斯人他是怎么看的？2月11号，俄罗斯国家杜马国际事务委员会第一副主席德米特里·诺维科夫指出，美国总统特朗普关于解决俄乌冲突的声明相互矛盾，因此很难评估。你看看，不是咱们说这个特朗普不靠谱，这俄罗斯人也觉得特朗普前言不搭后语，就特朗普的声明相互矛盾，没法评估。所以我说，咱们要看他做什么，不要听他说什么。诺维科夫指出，我认为不可能对特朗普的言论发表评论，因为他在乌克兰问题上表态与俄罗斯总统普京的会谈发出了一系列的信号，我们其他人必须根据我们稍后再想办法的原则来解读这些信号。遗憾的是，我们无法从逻辑内涵上对此发表评论。总体上我个人分析目前流传出来的最可能的和谈的版本对乌克兰还是稍微有利的。回到2022年2月24号那个边界，泽连斯基也能交代得过去，因为克里米亚不是在泽连斯基手上丢掉的，现在问题就在普京身上。乌克兰的前外交部长库列巴他说对于那些错过了前30年的人来说以下是与俄罗斯从未尊重的谈判结果的简短列表，也就是把俄罗斯背信弃义、撕毁条约一条一条的给他列出来了。说第一个，1994年布达佩斯备忘录，俄罗斯同意尊重乌克兰的独立、主权和现有边界，并不对乌克兰领土完整或政治独立进行威胁或使用武力。结果2014年直接吞并克里米亚，违反该条约。第二个，1997年俄乌友好条约，俄罗斯同意尊重乌克兰领土完整，并重申两国边界不可侵犯。俄罗斯于2014年违反该条约。1999年欧安组织伊斯坦布尔峰会，俄罗斯承诺在2002年底前从摩尔多瓦的德涅斯特河沿岸地区和格鲁吉亚撤军，但是现在依然没有撤。2014年和2015年明斯克协议，俄罗斯同意在乌克兰东部停火，双方进行超过200轮谈判和20次停火尝试，但俄罗斯方面均立即违反了停火协议。2022年2月24号，俄罗斯对乌克兰发动全面入侵。2022年黑海粮食倡议，俄罗斯承诺将为该计划所有船只提供最大限度的安全保障，但随后俄罗斯又阻碍了该计划的实施数月，并于1年后单方面退出。这个还只是列举俄罗斯自己亲手撕毁的他签的协议，还没有说俄罗斯2014年以来违反400多项国际条约，所以大家心知肚明，跟俄罗斯谈判会有什么样一个结果。库列巴说，普京是一个习惯性的撒谎者，他在2022年2月入侵乌克兰前几天曾向国际领导人承诺不会攻击乌克兰。俄罗斯在过去30年在多次战争中所使用的策略始终如一：杀戮、夺取、谎言和否认。所以说，如果特朗普逼乌克兰以领土换和平，那么不会有所谓的和平，即便签了停火协议，要不了几年会爆发更大的战争，那个时候真有可能美国要亲自参战。所以特朗普表面上看是维持正义，实际上他稍有不慎是在跟美国挖坑。我们再看看俄罗斯国内，这个白俄罗斯理想社报道说，俄罗斯银行的黄金储备减半，2024年底俄罗斯银行黄金储备总额与2023年秋季相比减少一半，跌破40吨大关。截至2025年1月1日，俄罗斯银行的贵金属和宝石余额总计3254亿卢布。考虑到同一报告日精炼黄金价格，俄罗斯银行共储存了38.1吨贵金属。俄罗斯央行称，12个月内账户储备金减少24%，从实物量来看，降幅更为显著，达到了46%，降幅超过33吨。那为什么黄金储备少了呢？这个皮亚诺夫专家将目前降幅归因于关键利率创纪录的增长。经过长期增长和吸引负债成本利差的出现，利率高于关键利率，银行更快地向客户买卖黄金变得更有利可图。然而他指出，由于报告披露的特殊性，数据在报告日公布1个月内没有周转，造成了视觉上的扭曲。在过去12个月中，俄罗斯公民首次成为5个最活跃的黄金购买者之一，总共购买了75.6吨黄金。什么意思呢？也就是我认为是卢布贬值，卢布的极不稳定，贬值预期非常大，所以俄罗斯人就纷纷出手买黄金。据欧洲媒体报道，欧盟准备在波罗的海大规模扣押影子船队的船只，这些船只可能因多种原因被扣押，包括涉嫌破坏海底电缆或
或违反环保规定。此外，芬兰和爱沙尼亚计划建立可信保险公司名单，如船只的保险公司不在该名单内，也可能面临船只扣押。总之，这个对俄罗斯来说都不友好。俄罗斯的石油想往外运是越来越难。链接圣彼得堡和加里宁格勒的2条俄罗斯通讯电缆在芬兰湾被切断，谁切断的不知道。关于很多黄鹅、小粉小红、俄爹充满了这种奇妙的感觉，幻想着俄爹对他各种温暖，跟俄爹之间的友谊，什么背靠背、心连心。但实际上，我在以前节目也说了啊，很多俄罗斯常年居住的那些博主说这个俄罗斯跟大国之间的关系是俄罗斯老百姓。那今天又有一个博主是一个美女，她谈她在俄罗斯旅游的经历，大家看视频。俄罗斯旅游是真的太不安全了，我刚去完了7天刚回来，我真的是在那里每一天迫不及待我就想回国。我头一次出去外面旅游，我每一天想的就是要回家回国，你知道吗？我去之前我还觉得人家老毛子应该跟咱们的关系不错吧，应该会对咱们中国人比较友好吧。但是我这7天感受下来，恰恰相反，真的，我觉得在他们眼里，咱们中国人就是人傻钱多，好欺负，还不反抗。我在那里7天的时间里面经历过什么？在莫斯科第一天坐出租车，上车快要到的时候，司机就找我多要钱，然后说如果你不给的话，就要把我们的行李箱拉去扔掉。经历过呢，在莫斯科住酒店，我的房间里面买了东西放在地上，被阿姨直接给他偷走，你敢信吗？而且还是那种1000元级的酒店。我们还有一天就是去参观那个列宁墓，就是在莫斯科的红场。当时我的朋友带了一个非常好看的保温杯，他们呢就不让我们带进去嘛。然后呢，安保就说你把这个保温杯就放在我的这个脚的旁边，等你们参观完了，你再回来原地拿就行了。我们不过去参观了20分钟，这个保温杯回来就被人家给偷了。哎，你想想啊，列宁墓相当于它的这个位置就相当于我们中国的天安门广场，你能想象得到吗？有人居然在天安门广场的这个安保的眼皮底之下去偷人家的保温杯，我真的想想我都想笑，太没出息了。然后我们还经历了住酒店3000多一晚的酒店，要求他们给我们换一下这个床单，他说要收5000卢布，折人民币是400哦，你敢信吗？换一个双人床的床单居然要400人民币，你怎么不去抢劫呀？真的就是把我们当猪仔。而且我们还遇到，就是我们1月31号那天，杰里比尔卡大雪封路就进不去的这种特殊情况，跟酒店沟通，居然1分钱不退哦。就在国内的话，大概率是能退的。而且还有诸如很多很多这样的事情，真的就是非常非常的恶心。我真的今天我刚回来，我一定要捋一捋，然后出一期视频，因为我觉得一定是有很多的中国人就到了那里，俄语不会，英语也不会，因为英语是他们不会啊，然后就没有办法沟通，就一直要拿那个翻译软件，很麻烦。所以遇到事情呢，大家会选择息事宁人，然后他们就会觉得我们中国人就是好坑好骗，而且还不反抗。我一定要把我那个就是住酒店啊，在莫斯科住的那个酒店，他居然偷我东西的那些。他哪个酒店我一定等一会儿去给他带翻出来，真的太过分了。诸如此类事情非常非常的多，希望大家不要再像我一样的捧着钱去俄罗斯玩，然后给人家坑给人家骗，而且还吃哑巴亏，还不能反抗。这个博主的名字叫娜姐的日记本，看着不像是假的。这样的，这俄罗斯瞧不起大国人呐，不拿大国人当人，这个是由来已久，这个也不值得什么大惊小怪。事实上就这样，你对俄罗斯要丁点了解的都不会感觉到吃惊。真正的要旅行，你就去文明的国家，或者瑞士这个国家。你要想去俄罗斯，最好是等到它战争停止之后，国家恢复一段时间，那恐怕稍微好一点。有很多在俄罗斯做生意的华人，他们都会在网上吐槽，你坐个出租车都能被拦下来，警察一看你是中国人，他就把你拦下，因为中国人好敲诈，搜身，看你身上有3部手机，他就问你，你为什么有3部手机？很多中国人做生意2部3部手机很正常，不同的手机有不同的用途。那俄罗斯的警察他就会怀疑是在贩卖手机或者干什么，总之你身上有3部手机，那你就交罚款，你要不交罚款就把你带到警察局。那很多中国人就为了息事宁人，不想麻烦，老老实实交罚款，1000、2000，这就是俄罗斯的德行。就这样，好多黄俄还要跟俄爹死乞白赖的结盟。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他跳出来，显然是喝了早酒。拉夫罗夫说，
只有彻底不可逆转的消除乌克兰战争根本原因，才能结束这场战争。你看看，就摆出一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架势，就耗到底。拉夫罗夫刻意营造俄罗斯不可战胜的形象，其实只是那个街头破皮无赖玩的碰瓷把戏，一大腿上先扎一刀，问你怕不怕？要不给自己脑袋上来一砖头或者一啤酒瓶，弄得血呼呲啦的，就问你敢不敢，从而达到敲诈勒索的目的。俄罗斯人到现在做的梦还是乌克兰无条件投降，其实他们从这个情感上，从这个意识里，他就接受不了俄罗斯这么强大，第二军事大国，乌克兰那么小，人口面积跟俄罗斯的没法比，经济也比不上，结果打了3年打成这样，他接受不了啊。他们的潜意识里，乌克兰现在应该是跪着的，你怎么能还站着呢？这不科学。所以要等到俄罗斯人明白过来，这还要很长时间。就他们现在感情上都接受不了，所以我们一直说，这俄罗斯人这五夫一娃一金，他们只听得懂大炮的声音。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